如果你在荒地田间遇到这种植物，那就好好认识一下了。它叫小蓟，又名刺儿菜，因其叶片边缘带有尖刺而得此名，为菊科技属多年生草本植物。刺儿菜的根状茎细长，白色肉质，叶弧生椭圆形，披针刺，顶生紫红色的头状花须。村里人遇到就会采挖一点回来，用水冲洗干净，然后捞出沥干水分，用竹筛装好放户外晒干储存。你那里还有刺儿菜吗？